刚刚同学说按下它，自动可以把什么呢？也许资料身高、体重，哎，BMI，假设有三个栏位的资料哈，比如说有这三个东西，那我希望呢，将来怎么样？它可以帮我直接就放在第二个工作表好了。那你的叙述的话哈，特别注意，哎，这边把它选择性贴上，用转置好了，转过来哈，然后这一栏拿掉。假设我这边一样有三个栏位，里面的话分别就是一个身高。啊，他填的第一笔嘛，啊，填过。如果你要当一个 log 一个记录的话，那势必就是说你要把它怎样，顺便写到这边来，好，啊，最好是吧？填完之后放在这个是第二个工作表。那写的方式的话，就是，一你就是先把程式 run 完，好，它一定有填完。填完之后的话呢，也许就是计算完也输出了，所以这边有三个资料。那这三个资料我希望搬到这边来。哦，搬到这边来。那写叙述的方式的话，哦，可能就要多，哦，注意一点，就是也是一样的哈，后面的东西写到前面去。那前面在哪里呢？前面基本上我们是希望放在哪里呢？放在这一个，这个是 A2 嘛，哈，A2 B2 C2，好，那可是它的多一个不一样的地方就是工作表。那如果我今天是以这个工作表为主，我这个就不用写哪个工作表。那所以，我如果多一个那个工作表的名称的话，可能你就是后面那个，那多一个什么序词物件，哦，这个可能要多了解一个工作表物件。括弧告诉他说哪一个工作表，也许我是第二个，他那个 index 是从一开始，或者你这个里面可以给他一个是这个工作表的名称，好，那点哪一个，哈，哪一个。储存格就多一层啦，就是说呢，这边的话多一个就是你的哪一个储存格啊，比如说 A2 的储存格啊，然后里面的话呢，等于什么呢？帮我把这个 B2 啊，帮我搬过来，所以你可以把这个习惯是这样啊，把这个改一下，把我现在这个工作表的 B2 搬到第二工作表啊，那一样啊，所以这个再复制一行。这边的话就是，再帮我把那个B2 啊，就是把这个是，应该是把什么？这个是 B1 哦，这应该改成应该是 B1 哦，把 B1 呢放在 A2，把 B2 放在这边的 B2 哦，然后呢第三个是这个是 B4 哦，把 B4 呢放在那边的 C2。这边的 C2，那一样嘛，就是后面的东西啊，帮我放在后面，丢到前面去，复制了。其实有点像哈，我把这个里面的资料帮我搬过去，帮我搬过去，哦，搬过去，OK，哦。那最后如果你要把它清除的话，你最后再把这些全部清空。那全部清空的话，也许你就是再加个什么呢？这个里面哦，不过清除的话就是。后面的话你就什么点 clear contents 哈，或者是里面给它什么呢？给它那个点 clear contents 清除了哈，把它清掉，那资料就等于是转移过去了哈。B2，B4 啊，以此类推啦。不过你会发现，光写其实这四行哦。主要的目的就是搬过去，就对。那我们来试一下，基本上我这边设个中断点，跑一下。这边也许先把它清掉好了，重来一下。OK，BMI，OK，哦，名称好像刚刚改过，指定这一个。OK，好，来跑一下。基本上的话呢，哈，BMI。哦，对，没有输入，哦，OK，我所以这个地方没有房贷了，我把这个资料输入一下，体重80175，好了，假设这样子，好，然后呢，再来就是直接跑一下这个程式哈，啊，如果说你遇到那个有 bug 哈，记得把它停止，重新跑一下，或者是按下这个按钮，所以按下它之后的话哈，那我一般的习惯哦，如果程式。
刚写完，我不确定是否正确的话，我的习惯会在这边设一个中断点，让它停一下。好，不然的话有时候 ，OK， 好，那这边的话呢，出现什么啊？不要过重 ，OK。那接下来的话，我要把 B 2的东西，B 1的东西80啊，移到这边来。那你可以按接下来中断哈。如果你要让它继续往下一行跑的话，记得按 F 8下一行哦，它会把这一行搬过去，这一行搬过去，再搬过去。所以它分别把123搬到这里面来，然后分别把它清空、清空、清空、清空 ，OK， 那最后结束掉了。那我们来移到这边来看一下哈 ，A2 AS，OK， 好，来看一下切过来 ，OK， 你会发现这边就一笔了，好，它可以把这一笔记录帮我存在那个我的另外的工作表哦，转移过来啊。啊，不过后面还会有一个问题啦，就是说如果你下一笔的话，那你势必就是你要去抓到。的是下一个工作表到底是在哪一列，好啊，这当然就会一个变数啦，不过这个后面可能还是要再，好，如果有兴趣同学可以再试一下这个，那当然这部分的话你可能还是要对于那个什么呢 VBA 里面，所以我们今天多学了一个就蓄值物件工作表，所以如果里面有很多工作表，你当然可以跨工作表的去运行 OK。那这个部分的话，因为同学问了，不过我觉得这东西还是要稳扎稳打的 OK， 那请各位再试一下，就是说刚后面我们还有一题，那个之前有做过那个车资部分，然后车资部分请各位也把它改成 VBA， 其实做法一样，贴上去，主要大概改几个地方嘛，刚刚讲的这个 input 的改 input bus。然后呢，等号特别注意哦，这边的话呢，在 VBA 就不用两个等号，只要一个等号。好 ，OK， 这个两个差别啊，这个是把它改正，这边不用，把它删掉啊，最后 end 的一幅哈，把画面呢还给各位一下，试一下。